在大洋彼岸，随着越来越多的双子星组合夺得总冠军， NBA 已然成了双子星的天下。 OK 组合、犹他双煞、雷霆双少、水花兄弟等等。那在中国篮球历史上，黄金组合也是很多的嘛，就比如 CBA 的指环王杜锋，以及朱芳雨总经理的运筹帷幄。这对凤羽组合不仅年轻时可以翻云覆雨，退役后也能发光发热，继续成就广东男篮的辉煌。那么在节目开始前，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在你印象中最强的双子星组合是谁？把你的答案打在公屏上吧。今天我们就来盘点一下中国篮球历史上各支球队的那些最有影响力的双子星组合，排名不分先后，出场顺序完全随机。鲁迅曾经说过，得内线者得天下，得到内线也得有输送炮弹的球员。于是上海大鲨鱼喜提这两位经典组合，以内以外，刘伟和姚明不仅是上海队的大杀器，也是国家队形影不离的最佳搭档。他们也都是08黄金一代中的成员，他们带领上海大鲨鱼拿到 CBA 总冠军时都只有22岁而已。2002年，上海大鲨鱼终于翻越了81队这座大山，终结了81火箭队的王朝。两个人的配合默契度非常高，他们的组合让对手在防守端吃尽苦头，姚明在篮下无可阻挡，进攻、抢篮板以及封盖无所不能。征战 CBA 最后的一个赛季，场均 32.4 分、19个篮板以及 4.8 次盖帽。而刘伟的表现也很全面，夺冠的那个赛季场均 15.9 分、 4.9 个篮板以及 3.6 次助攻，进攻中能里能外，又能够梳理球队的进攻，极具威胁。他们的组合令上海队可以在 CBA 翻云覆雨。姚明远赴 NBA 之后，上海男篮急转直下，再也没能摸到总冠军奖杯。但是刘伟和姚明这对组合无疑是 CBA 历史上非常经典的二人组，他们掀翻81男篮的那一刻就注定成为不朽的传奇。关于刘伟和姚明的职业生涯，我有专门做过视频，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在我的频道中找到。孙罗组合可以说是吉林篮球史上最辉煌的时代，罗德格里格尔也是吉林队史上效力最久的外援，也是第一位在 CBA 退役的外援。2000年来到吉林的外援罗德，经过一个赛季的磨合，发现与孙军球场意识合拍，于是两人越打越默契，罗德的空切与孙军的妙传相得益彰，往往一个眼神就知道对方的意图。罗德虽然身高不高，但却是 CBA 联赛的三双王，除了得分与助攻，他抢篮板的能力更是一绝。2001-02赛季，吉林的主场号称 CBA 的魔鬼主场，由于球场不禁烟，看球时烟雾缭绕，呐喊声、锣鼓声声声回荡，这也是吉林老球迷的美好回忆了。在孙罗组合的带领下，吉林队在这一年主场只输给过上海和浙江队，他俩合计场均为球队贡献高达 55.7 分，帮助球队在四年内年年杀入季后赛四强，成为联赛中赫赫有名的一流强队。关于孙军和罗德，我也做过专题视频，这里就不多聊了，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在我的频道中找到哦。罗志18岁就进入了浙江男篮，提拔他的便是中国篮坛泰斗蒋兴权。进入 CBA 第一年，也就是04-05赛季，罗志用高效的表现坐实了浙江明日之星的位置。他与当时的队友斗牛犬丁锦辉被球迷们称为万马双子星，两人都被寄予厚望。06-07赛季，年仅20岁的罗志就能够场均轰下 18.8 分，三分球命中率高达 47.2%， 更是创下了单场11个三分球和单场45分的记录。现在的浙江男篮主教练刘伟伟当时也只是罗志的替补，烦死了。丁锦辉外号斗牛犬，打法非常凶猛，是邓华德时期国家队最为器重的大前。除了疯狗式的防守，丁锦辉还能保持 35% 左右的三分命中率，是当时国内最强硬的 3D 球员之一。但非常非常可惜的是，年仅27岁的丁锦辉被确诊为病毒性心肌炎，在处于黄金年龄段的丁锦辉不得不被迫选择退役。万马双子星在联赛中发挥出色，又一同进入国家二队，他们心有灵犀。在球场上，丁锦辉的防守、罗志的三分都有些不讲道理。经过几年的磨练，两人之间的默契越来越深，只要一个动作甚至一个眼神就能心领神会。他们只在浙江一队一起打了四个赛季，都是因为伤病，一个退役，一个状态不在，可惜呀。顾雪峰和唐正东是江苏常驻救火教练徐强同时从青训队提拔至一队的，从此江苏队解决了无后卫可用的尴尬局面，加上球队一哥胡卫东的帮助，他们成长飞快。曾经当选过2000-2001赛季 CBA 最佳新人的胡雪峰，在04-05赛季逐渐成为江苏队的攻防体系中的核心主力。这个身高1.85米的小个子在球场上所表现出的宽阔的赛场视野、老道的传球功力以及出神入化的抢断本领，让人很难相信这是一个刚刚打了四个赛季的年轻后卫，他为江苏队的外线注入活力，的确让人刮目相看。
唐正东是江苏篮球青训史上少有的纯正中锋，其实后来也有一位前途无量的江苏籍中锋，可惜却被拱手送人，没错，就是深圳队的沈子杰。唐正东刚出道时非常惊艳，尤其一招细腻的小勾手，连姚明都很难防住，还有一手好中投和篮下扎实的脚步能力。时隔多年，大姚依然对唐正东的小勾手耿耿于怀。当江苏队在外线拥有胡雪峰，内线又有唐正东坐镇时，其他球队很难拿出有效的防守方案来遏制江苏队强大的攻击力。加上锋线位置人才济济，每个位置都有能得分的球员，江苏队才是真正的强大。随着三大中锋前往 NBA 闯荡，他也三度拿到常规赛 MVP 的荣誉，也带领过江苏南钢走向巅峰，20连胜，总决赛苏越争霸之后，也让江苏长期处于强队之列。有人可能会认为胡雪峰才是江苏南钢的领袖，可是要知道唐正东也是江苏南钢的晴雨表。江苏南钢也正是因为有了这两位的存在，虽然不能争冠，但也是联赛的一支劲旅。唐正东在江苏南钢时期，江苏是季后赛常客，而从大唐一一到一二赛季转会至新疆后，无法想象上赛季还是联赛第四名的江苏南钢立刻下跌至联赛第17名。之后由于伤病和转会闹剧影响，令他生涯后期一直颠沛流离，状态下滑。所幸生涯最后两年为爱回归，为南京同曦奉献生涯最后的汗水，也算功德圆满吧。由于时间关系，还有不少具有影响力的双子星没有聊到，没关系，咱们下一期接着聊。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一键三连关注灌篮频道，后续为你带来更多更有趣的篮球故事，咱们下期再见。